么回事啊？后面有两个坏人抓我，赶紧救救我！坏人呢、啊？对对对对，你先，你先后面这边。站住！这个时候还有背包？坏人呢、啊？站住！背包！人呢？这个，有没有看到一个红色衣服的女孩？我是拉克的，红色衣服的，我刚刚看到了，在哪里？在干嘛？在绑着我看到，她是我兄弟老婆。你兄弟老婆？对啊，干嘛要绑着？哼，她想逃跑啊，能不绑吗？啊，快点说在哪里？往那边跑了。那边是吧？对对对，不要骗我们吗？把狗腿给你打断。如果胆敢骗我们，你就像这个破车一样，知道吗？啊，知道，知不知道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走，站住！别跑！哎呀，这两个人凶神恶煞的，哎呀，来被打了一巴掌。美女出来了。哎呦，大哥，他们走了吗？走了。你看，快帮我解开，他们是人贩子，我被他们从外省拐过来的。外省啊？对啊，好不容易逃出来了，快给我解开。我先帮你解绳子。哎，打了个死结，他们这个绳子是什么材质的？解都解不开。你拿绳子，你拿剪刀来剪。剪刀，我身上没带钥匙，剪刀哦。那怎么办呀？快点呀！等一下他们回来了。哎，我知道了，我家里有那个工具，我拿那个工具帮你剪开。行，那你家在哪里呀？我在前面不远。哎，那往那边不是看见他们了吗？没事，我家在上面这边，他们应该是往下面跑了。行，那行。那你跟我上车哦。好。哎呀，现在这个世道还有这种事？对啊，还有好多人被他们抓的，我好不容易逃出来。啊，你坐稳了。慢点，快点啊！哎，这就是你家啊？对对对，这里就是我家了。来，你先在这里坐一下。谢谢。我家这里虽然说简陋了一点。哎，那些人贩子肯定找不到这里来的。再说了，他找到了之后也不敢私闯民宅的。嗯，你给我放心。行，放心。那你赶紧找工具呀！好，我先去帮你找下工具啊。好。儿子，哎，你找什么啊？老爸回来了。哦，这个女孩子遇到坏人了。对，遇到坏人了。还好你儿子救了我。遇到人贩子了，他说他是外省的。你外省的？对啊，被外省，在外省被人贩子抓来你们这里，哎呦，荒山野岭的，我都不知道往哪里跑。我现在找个工具给他的绳子解开。先生，快点。找什么工具啊？工具在那边呢。哦，工具在那边吗？救了他。是啊，我在路上看到他喊救命，我就上去救了他。哎呀，你都三十几岁了，还没有老婆，现在不是送上门来了吗？还不把握好机会啊？我都等着抱孙子呢。这样不太好吧？再说了，别人应该也不会同意吧？你是他的救命恩人，他肯定会同意的。等下我跟那个人贩子有什么区别呀？区别大着呢，你是他的救命恩人，咱们又没有违法，是不是？你情我愿就行了吗？啊，好的，商量一下。老爸，你说的对，那我就听你的啊。好。哎，我先找个工具啊。好。哎，你们干嘛呀？救命啊！干嘛呀？啊，你不是说帮我解开吗？绑好了。怎么还把我绑起来了？不要找，你听我说，美女，是这样的，我儿子呢想找个老婆，他看上你了，而且刚才他又把你的命给救了，你应该报答他。我报答你们，我拿钱报答你们，我不要当你老婆呀。我们不要钱。就差一个女的给我们生了儿子，传宗接代呀！我就想要个孙子。我求你们放过我吧，我不要在你们这里，救命啊！闭嘴！你帮我们生了孩子，到时候你想去哪里都去。我不生，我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敢打你了吗？我再敢走，把你放进那个猪圈里面和猪一起睡。你们跟人贩子有什么？
么区别啊？我刚才我还以为你是个好心人，没想到你也这样。我们跟人贩的区，人贩子的区别就是，人贩子会把你捉去卖的，你跟了我之后那就不一样了。我有一口粥吃，然后你就有一口饭吃。我才不要在你们这里荒山野岭的地方住！救命啊！你站着走，把你送进去打你吗？打，杀死你！送你进那个小黑屋那里面去，让你反省反省。我不要了，儿子，你啊，他这样肯定能生他胖小子，屁股大。救命啊！说的也是，别喊了，喊破喉。喊破喉咙都没用，最好老实一点啊！抬去小黑屋，让他反省反省。那我晚上就加把劲，好。今天晚上杀个鸡，好，这么。